奇葩数学很难懂，只要有心一定行。几何学、方程式、四则运算、比与比例，轻松搞定。从生活取经，数学我最灵。正负数的加减，一。他花了90元，170元减掉90元等于80元。28号星期四花了30元，80再减掉30，还剩下50元。明天的汉堡餐70元，还不够20元哎。中了，姐，50要怎么减70啊？我要少20啦。怎么啦？紧张兮兮的。我只剩50元了啦。反正已经月底啦，省一点花就可以啦。可是我每天放学都要吃70元的汉堡餐啊。一天不吃又不会怎么样。可是我已经这么瘦了，我明天一定要吃汉堡餐。姐，借我20元啦。不要养成借钱的坏习惯。拜托嘛。什么时候还啊？1号，20元借你吧。谢啦，明天的汉堡分你一口。不必了，你只要把账记好，免得到时候忘了还。好，没问题。干嘛还不记啊？我刚不知道50减70要怎么记哎。为什么？我本来以为只剩50元，明天的汉堡餐70元。50减70元不够减，所以我应该要……我忘记了啦，你还没学过负数，我来教你吧。50比70少多少？少20元，所以我刚才跟你借20元啊。少20元就是-20，你只要记-20就可以啦。真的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也不会说耶，还是去找爷爷问问看吧。好啊，那你再借我20。神经。这个问题很简单，以你们姐弟俩的聪明，只要爷爷稍加说明，你们就可以明白了。啊，来，我们以这个盒子当作仓库，这些积木当作货物来做比较。啊，爷爷特别为这个呢设计了一张进出货的记录表，我们进货以正号来表示。出货呢以负号来表示，我们来看看这出入货的记录表。5月1号当天上午的记录是正4，表示进货4箱。下午的记录是正3，表示进货3箱。5月1号总计是4+3=7。一共进货7箱。5月2号当天上午的记录是-3，表示出货3箱。下午的记录是-2，表示出货2箱。5月2号总计是-3+-2=-5，一共出货5箱。我们再看看，5月3号当天上午的记录，-5，表示出货5箱。下午的记录是-3，表示下午出货3箱。总计是-5+-3=-8，一共出货8箱。瑞敏啊。爷爷这么比喻，你有没有深入了解一些呢？好像有吧。哦，瑞明，我问你哦，如果今天早上出货6箱，下午又出货6箱，那么今天总共进出货了几箱呢？
今天上午的记录负六，表示出货六箱。下午的记录是负六，表示下午出货六箱。总计是负六加负六等于负十二，共出货十二箱。好极了，看来瑞敏的功力大增，观念清楚了不少。爷爷再教你们一招简单而且清楚明了的小方法。这个温度和我们的生活是息息相关的，而且呢这温度计我们随手可得，所以我们用温度计在家里说明。如果把温度的下降用负数来记录，负三表示温度下降三度。负二表示温度下降两度。温度先下降三度，再下降两度，总共就下降五度，写成算式就是负三加负二等于负五。同样的，负五表示温度下降五度，负三表示温度下降三度。温度先下降五度，再下降三度，写成算式就是负五加负三等于负八，也就是下降了八度。用温度计说明是不是能够更轻松了解呢？对啊，温度计刻度明显，而且又真的会跑动，脑袋不用不停地想象，不然我的记忆体都快要爆炸了呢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更简化一些，用竖线来说明吧。竖线。有请小帮手出场。正负数的概念我们可以利用竖线来说明，把温度计顺时钟倒下来，在零度的右边是零度以上，即为正，在零度的左边是零度以下，即为负。如果把温度计简化为一条有刻度的线，就是竖线。零度的零就是原点，往右的方向是正数，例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；往左的方向就是负数，例如负一、负二、负三、负四、负五。例如负三就是由原点向左移动三个单位，再加上负二就是再向左移动两个单位，总共向左移动五个单位，所以负三加负二等于负五。上面的说明我们可以知道，如果是两个负数相加的时候，只是将负号后面的数字相加，但是答案是负数，要加负号，例如括号负三加括号负二等于负的括号三加二。等于负五。又例如括号负五加括号负三等于负的括号五加三等于负八。嘿，小帮手这么解释你应该清楚很多了吧。我现在功力可是达到第九层级了呢。是吗？好，那我们就来计算试试看啊。负五加负十等于多少？计算两个负数相加时，
只要把负号后面的数字相加，答案是负数，所以负五加负十等于负括号五加十等于负十五。嗯，很好，那我们就回头看看进出货表跟温度计吧，把刚刚的观念好好的应用一番。嗯，我们看到五月四号当天上午的记录是正四，表示进货四箱，下午的记录是负二，表示出货两箱，先进货四箱后又出货两箱，事实上只进货两箱，记录是四加负二等于二，也就是进货两箱。爷爷，刚刚是两个负数相加，现在是一个正数和负数相加，好像不太一样耶。没关系，我们多做几个例题以后再把当中的规则整理出来就可以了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五月五号当天上午的记录是正三，表示进货三箱，下午的记录是负四，表示出货四箱，先进货三箱后又出货四箱，事实上呢只出货了一箱，记录就写作三加负四等于负一。上面这两个例子我们也可以用温度计再加以说明，如果负数表示温度下降，那么正数就表示温度上升，所以正四就表示温度上升四度，负二就表示温度下降两度，先上升四度又下降两度，事实上只有上升两度，记录为四加括号负二等于二。正三表示气温上升三度，负四表示气温下降四度，先上升三度后再下降四度，结果是下降一度，记录为三加负四等于负一。我们根据刚刚的数据将温度运用在数线的表示上，如果在数线计算正四加负二，正四就是由原点向右移动四个单位，负二就是向左移动两个单位，先向右移动四个单位，再向左移动两个单位，实际上是向右移动了两个单位，所以正四加负二的答案是正二。同样的，如果在数线上计算正三加负四，正三就是由原点向右移动三个单位，负四就是向左移动四个单位，先向右移动三个单位，再向左移动四个单位，实际上是向左移动一个单位，所以正三加负四的答案是负一。从以上的例子我们可以知道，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的时候，数字部分先用大的数去减小的数，如果原来正号后面的数字比较大，结果就是正数。如果原来负号后面的数字比较大，
结果就是负数。这样子你懂了吗？嗯，经过小帮手和爷爷的说明，越来越清楚了呢。好一个小瑞明啊，还真的很聪明呢。嗯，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多做几个例题喽。负六加八等于多少？从以上的例子，我们可以知道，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的时候，数字部分先用大的数去减小的数。如果原来正号后面的数字比较大，结果就是正数；如果原来负号后面的数字比较大，结果就是负数。例如，负六加八，我们先计算八减六，得到的结果是二，因为八大于六，而八的前面是正号，所以答案就是正二。四加括号负九等于多少？从以上的例子，我们可以知道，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的时候，数字部分先用大的数去减小的数。如果原来正号后面的数字比较大，结果就是正数；如果原来负号后面的数字比较大，结果就是负数。我们先计算九减四，答案是五，因为九大于四，而九的前面有负号，所以结果是负数，答案就是负五。看来正负数的加减法已经不是我的对手了。瑞明，你可不要太骄傲哦，数学武林中还是有许多高手的呢。比如说呢？比如说你眼前这位大侠女啊。哦，是哦，侠女我倒是承认，毕竟你的实力的确在我之上，不过不要忘记哦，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哦。瑞明啊，你竟敢在当今盟主面前大言不惭啊。啊，你可是还有很多挑战的对手的。对啊，你难道学会真正的秘诀了吗？我看你只不过是一招半式闯江湖罢了。你可见过正负数存储法的双兄弟了吗？我告诉你啊，他们这个凌波微步会让人家头昏眼花的哦。来吧，我可不怕，真正男人心中是没有任何畏惧的。嘿，好好一头汉子。你先别急，先好好练习正负数加减法的例题吧。对，扎好马步接招吧。这张图表示一到六月水库水位的变化，习惯上以正数代表水位上升，负数代表水位下降。从表中我们可以知道，在一月时水位下降三公分，二月时水位下降四公分，两个月水位的变化是负三加负四，在计算两个负数相加时，只要把负号后面的数字相加，但是答案是负数，所以负三加负四等于负七，两个月水位共下降七公分。到三月时，水位上升两公分，所以从二月到三月，水位的变化是负四加二。如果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，就是用大的数去减小的数，正负符号由数字较大的数来决定。所以我们先计算四减二，得到的结果是二，因为四大于二，而四的前面有负号，所以答案就是负二。三月的水位比一月的水位下降两公分。总计从一月到六月，水位的变化是负三加负四加二加三加负二加四。
我们先计算复数的部分，再计算正数的部分，所以原式就可以写成负三加负四加负二加二加三加四。先计算负三加负四加负二，结果是负九。再计算二加三加四，结果是九。负九和正九是相反数，两个相反数相加，结果是零，没有增加，也没有减少。例题一，如果体重增加即为正，体重减少即为负，杨玉环参加减重班，第一个月减少3公斤，第二个月减少2公斤，如何表示两个月体重的变化呢？体重增加即为正，体重减少即为负，第一个月减少3公斤可记为负三，第二个月减少2公斤可记为负二，两个月体重的变化就是负三加负二。如果两个负数相加，只要把负号后面的数字相加，但是答案是负数，所以负三加负二等于负的括号三加二等于负五，体重减少5公斤。例题二，水库水位上升即为正，下降即为负。如果某个水库的水位上个月下降3公分，这个月上升2公分，要如何记录这两个月以来水库水位的变化？水位下降3公分即为负三，水位上升2公分即为正二。两个月水库水位变化，在计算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的时候，先将数字部分用大的数去减小的数，正负符号由数字较大的数决定，所以计算负三加二的时候，先做三减二，得到一。因为三比二大，三的前面有负号，所以答案是负一，水位下降1公分。例题三，球赛的胜场即为正，败场即为负。某球队上个星期的战绩是正7，这个星期的战绩是负4，两个星期的战绩要如何表示呢？正7表示胜7场，负4表示败4场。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，正负符号由数字较大的数来决定，先将数字部分用大的数减去小的数，所以计算7加负4的时候，先算7减4得到3，因为7大于4，7为正数，所以答案是3，战绩为胜3场。例题4，某人昨天收入200元，今天支出300元，负债是多少？账册上常将收入记为正数，支出记为负数，所以收入200元可以记为正200，支出300元记为负300。200和负300相加等于负括号300减200
等于负一百，所以负债一百元。重点回顾。姐，你帮我复习一下重点好不好？好啊，仔细听咯。在正负数的加法中，如果两个负数相加，只要把负号后面的数字相加，但是答案是负数。例如负三加负二等于负括号三加二等于负五，负五加负三等于负括号五加三等于负八。一个正数和一个负数相加，先将数字部分用大的数去减小的数，如果正号后面的数字大就是正，负号后面的数字大就是负。正负符号由数字较大的数决定，例如负六加八等于正括号八减六等于正二。四加负九等于负括号九减四等于负五。谢谢姐姐，姐姐你真厉害。哪里哪里，你也可以的。随堂练习。负九加负七等于多少？负九加负七等于负的括号九加七等于负十六。负十二加负十八等于多少？负十二加负十八等于负的括号十二加十八等于负三十。七加负五等于多少？七加负五等于正的括号七减五等于正二。五加负八等于多少？五加负八等于负的括号八减五等于负三。负六加四等于多少？负六加四等于负的括号六减四等于负二。负四加七等于多少？负四加七等于正的括号七减四等于正三。